来，你来。啊，老东西。哎呦，哎有。你要吃，老公要吃。啊。我要沾，帮我沾那个酱，帮我沾那个酱。那巧克力酱啊。对啊。来，一干进洞。整我的下场。哎，老公，我觉得络腮胡还蛮适合你的。络腮胡如果不刮掉，会得糖尿病。哦，你还在吃哦？对啊，不要浪费啊。好像在刮胡子。这样好像蛮方便的。